水中舟，今日习作神仙鸟，人间天上人遨游，人间天上人遨游。都给我去找钱！你们听着，要是找不到这文钱，你们都不要吃饭，听见没有？哎，真是！哎呀，这刚丢了1文钱，还没找到，这点上蜡烛又要耗1分钱，你们这不是丢了2文钱了吗？哎呀，不点蜡烛，眼睛看不见，怎么找？哎，看不见，用手摸嘛。小姐，来人都催了好多遍了，我还得去前厅给老爷找钱去呢。仔细摸呀，要仔细摸。就是蜡烛也不让点。你找到什么时候啊？蜡烛也不让点。快点！找不到钱，晚饭也不让吃。哎呀，你往那边找，往那边找。哎，好嘞。哎，仔细点摸啊。哦。哎呀，我摸这边，你摸这边啊。快点找啊！找到了！啊！找到了！快给我！快给我！找到了！哎呀，不对，我丢的那文钱有9成新。哼，你们想骗我呀？快找！那快找吧！哎呦！哎，老爷。找到了！找到了我的小命啊！找到了！走吧，哎。快点啊！神悠悠，闺中不知穿锦绣，错让韶光逐水流，错让韶光逐水流。
鲜红随丢。小小那个铜钱一番那个烟，世上谁人不爱钱？有钱那个能使鬼推磨，不嫌鬼也不沾边。钱能逼死英雄汉，懦夫有钱胆也甜，鲜血那个或许条有艰难，就看他有钱无有钱，就看他有钱呐无有钱。呀子呀吼嘿，哎子嘿吼呀，就看他有钱。坏心眼，有眼无珠是瞎眼，是瞎眼。是瞎眼。你说谁瞎眼了？翻进前眼就瞎眼。你看我怎么打你！你站住！妈呀！我老子打你儿子了！妈呀！我老子打你儿子了！老爷，你这是干什么？我打你儿子了！大儿莫哭，他打我。大儿虽傻，可心眼不坏，好歹他也是咱钱家的一点骨血呀。你怎么就下得去手呢？大儿莫哭啊！大儿莫哭啊！他竟敢说我的不是，哦，戴儿莫哭，戴儿莫哭啊！哎，戴儿啊，去找你妹妹一块玩啊！找过了，妹妹不在书房。哦，这死丫头，又是跑出门了。我说过吧。女大不可留啊！哎，你，哎，这不都怪你！东家说媒不允，西家提亲不嫁啊！说是要看看门户，还要看看钱财。女儿是我许多学的铜钱养大的，
我不能白白的就你，写情书信知音方，家中寄信有四方。遥知邦兮顺之让，穆弘呼兮至高昂。九都离兮水之旁，阳高山兮云苍茫。托于萧兮诉衷肠，知音难觅兮多彷徨，多彷徨。是谁在吟唱我填写的词呢？啊，船工，快靠岸！哎。害得我都……小姐，小姐，你怎么眼睛都直了？哎，你眼睛直勾勾的看着我家小姐，可知道男女授受不亲？哦，是啊。哦，小生吹箫抒怀，不想有人唱和，故而循声而来，多有冒犯啊！苏文龙赔礼了。苏文龙，什么抒怀不抒怀？我看是你使坏，你。公子，你就是名冠江南的才子苏文龙啊！小姐，刚才吟唱之词正是小生的浅陋之作。读公子的山水吟，文采斑斓而又含英颖秀，原以为出自儒雅可敬的长者之手。为什么要出自长者之手呢？
花拳绣腿的福伯少年，岂能做得出来？哎呦呦，人家明明是20挂零的模样，你怎么说他？哎，你怎么又在看我家小姐？嗨，这位姐姐，只许你用眼睛瞪着我，不许我看你家小姐一眼吗？你，哼！小姐，这个酸财心术不正，咱们赶快走吧。咱们走吧，快走吧。哎呀，怎么了？我的鞋掉了。桥声迎来一角风，竟似仙子下的一空。独到惠州多美女，娇诺不与别处同。心流龙翠色，出水芙蓉。亭亭复寥寥，如花照艳红。若论江南多情重，谁能如我苏文龙？我看他领取秋波那一转，哎呀呀，勾魂摄魄，醉朦胧，恍如隔世梦。无奈太匆匆，人去相逢在何处觅芳踪？路边拾起冰山，莫非他与我已有灵犀点通？不如桥边来坐等，今日有缘再相逢。哎呀，我的纸扇呢？纸扇，啊纸扇不是在小姐手里吗？好像是你拿的。不对，刚才我在桥上还看你手中拿着纸扇。肯定啊，是丢在这一路上了。可能。哎，那得赶紧去找，不能让那酸财给拾去了。对，去找。哎，赶快去找。我妈妈，这个媒可不大好做呀。我早就知道你们家员外是个钻进钱眼就出不来的人。我妈妈，要是我们家员外夫人问起张公子的相貌人品，你可千万不要说漏了嘴呀。笑话，我们当媒婆的，上靠一张嘴，下靠一双腿，怎么能说漏嘴呢？啊，不过到时候你可得多敲敲边鼓，帮把腔啊！哎，行。不过这事成之后，你可不能忘了我呀！啊，你放心，我早就知道你是个名字倒过来念的人。名字倒过来念啊？你叫什么名字啊？钱喜啊。那倒过来念呢？洗钱。哦。
这是我家小姐的香扇，怎么落在你的手上？哦，我可是在路边捡的呀。就算是你捡的，现在也该还回来了。哼，小姐，这下可不能再弄丢了。我不要了。这是贵重之物，怎么能不要了呢？哎，你看，他把扇子弄坏了呀。是好好的嘛。哎，你看，这弄脏了吗？哎，你把扇子弄脏了，你得赔。哦，我赔小姐一礼。哎，小姐，他赔你一大礼哎。不行，一把香扇被人弄脏了，就赔个礼，那就行了吗？哎，我说苏公子啊，你也太小气了，弄脏了我们小姐的扇子，就赔轻飘飘一句话呀。那好，我赔纹银1两。哎，小姐，他赔你纹银1两哎。这纹银1两能买得我一把香扇吗？去对他说，不要他的钱，要他身上的一件贵重东西。哎，我们小姐说不要你的钱，只要你身上一件贵重东西。贵重东西？啊，小生踏青揽胜，哪来的什么贵重东西呀？哎呀，小姐，他身上哪有什么贵重东西啊？你呀，就别难为他了啊。不行，要他赔。哎呀，小姐，我腿都跑酸了，嘴也说干了，你要他赔什么？你自己去说吧。公子，这把香扇被你弄脏，不该赔吗？哦，该赔，该赔。这赔礼不行，这赔钱又不要。那你要我赔什么呢？啊？我要这个。这蜘蛛小出于皮，一锤能赢百鸟鸣。虽说都是掌中物，这柄小扇有仙气。香扇本当水门，凡夫何以比千金？
小心口吹，空空吐心声。善作真，小未必你有意，你有情，有缘来相会，千里接同携同心，有缘来相会，千里接同心。王妈妈，你可知道聘我女儿的规矩呀？黄金一斗，稀世珍宝一件。王妈妈，不知是谁家公子啊？就是南山财神张公子啊！这是一斗黄金字句，这是夜明珠一颗，请二老过目看。财神爷进门了！这鸡蛋好亮哦！滚！员外，人家也有个条件呢。当面请讲，当面请讲。坐，快坐啊，快坐。员外人家要5日内媳妇过门哎。好说。这是一斗黄金字句，只要媳妇过门，凭据对付黄金1斗哎。好。王妈妈，不知那张公子人品如何？夫人，尽量。张家公子真不坏，身带福禄寿喜财，五福齐全。好。头上紫薇花钱多，夜来无灯放光彩，哎呦喂，放光彩！哎呀，这不是秃子吗？这是满屋珠宝嘛。珠宝，连挂金珠加玉斗，雨打秋水樱花开。哎呀，这分明是麻子嘛！当然是银子喽。一双大眼3分奔，王弓射箭瞄得快，哎呦喂，瞄得快！还能文能武呢。哎呀，这是斜眼呀！两脚走路步步高，后脚抢着前脚抬。这步步登高，大吉大利，好。哎呀，这是瘸子。知青进城高官做，有前有势有后台，有后台。有功就有银终日，东光西有乐蓬莱。老夫人呢，千员外，你说这公子来不来？哎呀，这真是我的好女婿呀，好女婿员外呀！那5日内接人。 5日内接人。美哉！客官，这么开心，美哉！他是有什么喜事儿吧？天降彩凤，天降彩凤啊！店嫂，你别笑我神魂颠倒，即便是10人木偶接了他，也要心惊情摇
啊！天降彩凤，天降彩凤。彩凤，你说的是钱员外的女儿钱彩凤？哎，说对了，说对了。客官好眼力，钱小姐是我们这里有名的才女呀。只是钱家选婿东挑西拣，怕不容易吧？哎，京城所至，今时为开嘛。小姐和苏公子刚分手，就又想他啦。香玉，苏公子这会儿该来了吧？你看你急的。苏公子说好，住下店就进府来求亲呢。哎呀呀，美在，壮在，虎盘飞檐，凤落梁栋，美不胜收，美不胜收啊！来，请啊，你请，请。来，苏公子，苏公子这边请，这边请。请。窗雕如画，梅、竹、松，栩栩如生，目不暇接，目不暇接呀！江南才子登门造访，我这满目生财呀？哦，不对，满屋生辉。对。哦，苏公子，坐。对，您坐。请坐。您请坐。苏公子，要个儿有个儿，要模样有模样，肚子里还满腹文墨啊！对，就像我家小姐一样，有才有貌。哎呀，你还站着干什么？快上茶呀！不知公子善书还是善画呢？自古书画同源，晚生皆会一二。哦，是吗？太好了，公子啊，您就画幅画，就算是进门的见面礼。这可是我们钱家的规矩啊！胡说。我们也是诗礼之家，对，老朽平时喜欢写诗作画，消遣。对。好，员外如不嫌弃，晚生略显薄技。笔墨伺候。我们这儿有最好的笔，我去拿。苏公子，员外，笔就拿来。老爷，这笔倒是有一支，老爷可是让虫给吃了，你看。这。老伯，不妨。这支笔既能写字，也能作画。那好，太好了！来，苏公子这边请。苏公子，你在干什么？晚生在思谋，这到底
画什么呢？画什么？哎呀，这到底画什么呢？哎，老伯，你喜欢什么？哦，我喜欢。哎，对了，我家老爷啊，他喜欢钱。老夫姓钱。哎，对了，姓钱。钱老伯，君子从来不言理，就话对凤凰两相宜。公子，请。请。以后不准乱放屁。我看他一副酸唧唧。钱老伯装疯呀，表里不一，几句话语怒骂地。公子请话，请。生父啊，一贯毕，情如潮涌，冲破堤。小姐，难怪喜鹊来报喜。小姐，公子进府大清平，春风撩人放心情。我抬头鸟转枝头，报佳期。小姐，公子说话用土里，涂涂抹抹好稀奇。蜂鸟也怜相思的，自有梧桐。迎风起。画得好。老伯，请指点。好，好，画得好。老爷，嗯。花看到了。哎，老爷，这苏公子画的是凤，我家小姐也叫凤啊。对呀。妙，这真是天缘巧合。对。苏公子，你也知道我女儿叫彩凤啊。是啊。老伯，晚生正是为彩凤小姐而来。你是来？听说令爱品貌双全，晚生特来求亲。苏公子，你可知道聘我家女儿的规矩呀？黄金一斗，珠宝一件。这这不就是聘礼吗？莫要小看这幅画，炉火纯青飞
10年功，东南独一家。你说无家本有家，家之连城不虚话。谁人要你这幅画？呼呼踏踏乱涂鸦，我看不值一文钱，早中萤火道不长。就这张字画是聘礼呀，就凭这张画，你想换我女儿？哎呀，我看你呀，比我那呆儿子还呆。哎呦，就是，来了，谁叫我呀？没人叫你，我是说他是呆子。不对，我是钱呆子。我不是说你，我是说他。不对，我是钱呆子嘛。我不是，我是钱呆子。不是说你。哎呀，老伯，我已与小姐定下100年之好。胡说！我已将女儿许配给张家少爷。你说什么？ 5日之内就要成亲。